实类科的学生，打字一直是学校要求的基本技能。不论是英文打字、中文打字，学校都会要求要取得检定的证照。现代科技的进步，我们已经使用键盘在电脑上打字，或者是在手机上，更甚至是用语音输入我们所要表达的讯息。打字机，这个现在只能在博物馆看到的机器，今天会和管乐团一起作为乐器演出哦。此曲将打字机作为乐器，开头是竖笛的快速节奏，模拟打字开始前的紧张氛围。再来打字机渐深的进入，与乐团交织出一种人机合奏的趣味感。乐曲中搭配叮声和滑轨回味声，让整体氛围充满节奏感与戏剧效果。